纳西谚语呢，是我们纳西族人千百年来总结的语言艺术结晶，包括天文、地理、人文、历史、社会、生产、生活方方面面。纳西谚语呢，又简短的这个语言、精炼的这个文字呢，把我们纳西族的日常生活、生产方式、传统习俗等等呢，形象的展示出来，它可以说是我们纳西族的巨大的一个文化宝库。下面呢，我就说几个与自己自律，跟我们的廉洁方面有关的几个谚语。自律方面的话呢，木者二十天，用汉语说呢是贪心折筷子。这个是自律方面的。纳西族是一个很讲究礼仪的一个民族，所以呢，在纳西族的这个道德规范当中呢，不论是平民还是为官，都不能有贪念，要脚踏实地的做人做事。还有一个是纳西族东巴基书里面记载的一个纳西谚语：莫说与莫汤，莫安自莫念，翻译成汉语就是不经允许不能拿，不是自己的东西不能吃。我们纳西族的祖先呢有古训，做人呢要讲诚信，要老实本分，要用自己辛勤的汗水来付出，才能够好好的享受自己的劳动所得。享受起来呢也可以说会心安理得，不能有坐享其成的思想。还有呢，喝莫吐思念，不说干绿道，喝莫给思念，不也干绿土。翻译成汉语就是未起风时就要筑起围墙，未下雨时就要搭好帐篷。我们纳西族呢有古谚，就是说人呢要有危机意识、超前意识，要对生活呢有计划、有安排，对事物要有预见性，对各种风险呢要有应对能力，在困难面前呢要勇于积极的面对，对生活呢要充满乐观，要积极向上。这些呢都是很好的这个纳西谚语。所以呢，如果您感兴趣的话，也可以来了解一下我们纳西谚语。